蛋糕名店新据点，也为民众带来好滋味。生乳卷的绝妙滋味，吃过一口便难以忘怀。蛋糕名店雅尼克在糕点界打滚十余年，所创造的好口碑更不在话下。今年便看准极具住商混合特性的林雅区，作为高雄第二个直营店，继续为南部消费者们献上最精致的甜点。我们今天是高雄的第二家分店，那是林雅区这个地方。那会选择这个地方，就是说我们今年的一些展店策略是想说，比较往热闹社区型的一个商业区的一个展店方式。那我们觉得林雅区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水平啊各方面收入上都是很好的，而且人口密集也是比较高来作为展店的一个考量这样子，所以考虑在林雅区的第二家分店。那因为会有第二家分店的，那也是我们去年左营店开了，反应非常的热烈。那也希望说更贴近我们的消费者，让我们支持我们的粉丝能可以更容易去买到我们的产品。雅尼克也因应在地文化与在地口味企划上，创造出各县市独有的特色糕点。而去年底推出的鲜芋奶霜生乳卷，便是高雄地区独有的产品，成为极富名气的美食之一。雅尼克也更深受民众喜爱。时方新闻杨玉带国语文高雄采访报道。